各位朋友，大家好。公元1724年，刚刚登基2年的雍正皇帝收到了一封家书，确切的说，这是一封哥哥写给自己亲弟弟的遗书。信是这样说的：说臣与皇上当年虽无好，也并无不好。我得罪了皇考，是一个不孝之人，蒙皇上对我仍然施恩种种，让我能够苟活到今日，实在是感激涕零。我现在病已至此，已经没有必要再说什么虚言了。想当年皇上如果赐我2寸白纸的话，我早就死了，不会活到今天。明白的人自然会清楚我这番话，一切都是得蒙圣恩，我已别无他想，苟活而已。这是一封原本命中注定的皇帝写给实际上最终登基皇帝的信，也是一个失败者写给胜利者的信。在信中我们读到了一个福字，但写信的人在新帝登基的2年以后就去世了。从这一点上来看，我们似乎能够觉察出写信的人心中的那种万念俱灰以后的失落感，那种心中最后的希望都消失以后，当希望失去了，生命也就终止了的必然结局。写信的人叫胤禛，现在叫允禛，他是雍正皇帝的2哥，当年的太子。胤禛他注定是要被写入历史的，因为他是清朝历史上唯一的一个太子。说他唯一，也就是说他是第一个太子，也是最后一个太子。自他以后，或者说是自他被废以后，在清朝皇室内部掀起的那场九子夺嫡的风暴，使得以后的清朝皇帝从雍正开始就不敢再立太子了，而是改用了秘密立储制度。那么他又是怎么被废的呢？曾经集万千宠爱于一身的胤禛，怎么竟会落到如此的田地？在他被废以后上演的那出九子夺嫡的大戏，真的像影视剧中表现的那样波诡云谲，变幻莫测吗？一代帝王康熙，他选择储君的标准到底是什么？诸多的皇子中，只有一个人真正明白了他们父亲的心意，而这个人正是最后登基的雍正皇帝。那么康熙皇帝的心意又是什么？今天呢，我们就来聊聊这位胤禛，这位在剧中出现的太子，以及由他引起的诸多风暴。胤禛可以说天生就拥有了一手好牌，他的母亲赫舍里氏是康熙帝的第1位皇后，也是康熙帝最钟爱的女人。而且赫舍里氏因生她难产而死，这样呢，就使得康熙皇帝将对自己亡妻的爱全部的倾注在了他的皇后搏命搏出来的这个皇子身上。康熙皇帝还不顾壮不立储的祖训，在胤禛只有1岁半的时候，就将他立为皇太子，而且从此以后是细心的培养，亲家教授。在胤禛幼年的时候，他就为胤禛请了2位老师，一位老师叫张英，另外一位叫李光地。张英大家可能不会熟悉，但是他有一个儿子叫张廷玉。另外呢，还有一个故事和他有关，是说张英曾经收到过一封家信，家人向他抱怨说邻居吴家与他们家争地，希望这时候在朝中做大官的张英能够给他们张家出口气，做个主。张英当时就回了一封信，是这样说的：千里送书只为墙，让他3尺又何妨？万里长城今犹在，不见当年秦始皇。张家收到这封信以后，主动的将院墙向后移了3尺。邻居的吴家知道事情的原委以后，也是深感愧疚，也主动向后移了3尺。这样呢，就形成了6尺巷。康熙皇帝很欣赏张英的才学和他的品格，所以才让张英做了胤禛的启蒙老师。不过呢，胤禛似乎是只从张英那里学到了学问，而他的品格似乎是从他的另外一个启蒙老师李光地身上学来的。李光地此人的品格确实不怎么样。
不过呢，这都是后话，咱们暂且不提。胤仁从小在人们的眼里就是我们现在人常说的别人家的孩子，各方面都是很优秀。他不仅是通文，精通儒家经典，而且呢武功还很不错，他左右手都能射箭，本身就资质上佳，再加上朝中又有他的叔爷爷索额图这样一位权势熏天的靠山，那胤仁这个太子当的可以说已经到了旁若无人的地步。当时在京城的法国传教士白晋曾经这样形容胤仁：他那英俊端正的仪表，在北京宫廷里同年龄的皇族中是最完美无缺的。他是一个十全十美的皇太子，以致在皇族中，在宫廷中没有一个人不称赞他，都相信有朝一日他会像他父亲一样，成为中华帝国前所未有的伟大皇帝之一。这样的孩子，做长辈的怎么会不喜欢呢？所以他自然也就得到了他的父亲康熙帝和他的曾祖母孝庄的宠爱。康熙皇帝给他这个宝贝儿子太子所用的用品，甚至超过了他自己的规格。毫不夸张地说，如果这时候胤仁想要看闪电的话，康熙帝一定会拿起菜刀去剁电线的。这样的宠爱也养成了胤仁目中无人的性格。他与其他皇子之间的关系非常的生疏，他认为自己是高高在上，对自己的兄弟轻则斥骂，重则上手殴打。他的四弟胤禛曾经被他踢下了台阶，当时就晕倒在地。虽然诸皇子和朝中的有些大臣对他的行为是颇有微词，但是毕竟他拥有着康熙的宠爱，所以大家也只能是默默的忍受。一直到康熙29年，这一年康熙帝远征噶尔丹，但是在半路上突然病倒了，所以康熙皇帝决定班师回京。在这之前，他给胤仁写了一封信，让他与皇三子一起到大营中来侍疾。两个皇子见到康熙以后的反应大为不同，皇三子倍显关切之情，而皇二子胤禛这位康熙皇帝最钟爱的儿子，却表现得对父亲的病情无动于衷。敏锐的康熙皇帝看出了这一点，所以他非常的不满意。本来已经计划好的太子忠孝百里侍疾，然后父子二人一同返回皇城的仁孝场面也就由此破灭了。康熙帝很失望，就将胤仁遣回了京师。其实这也不是康熙皇帝第一次对自己的这个儿子失望，以前康熙皇帝也有一次远征，在远征过程中，康熙帝每天都给自己的这位爱子写信。当时旁边的大臣就问说：“皇上，您怎么每天都给太子写信呢？”康熙说：“我这样做是为了不想让他太挂念我，太过担心。”但自始至终，康熙帝都没有收到那时候在京城中监国的太子的一封回信。回来以后，康熙也曾经嗔怪他的太子，说：“你再忙，难道给你老爸写一封信的功夫都没有吗？”但或许胤仁得到的一切都太容易了，又或许他生性就是这样的凉薄，所以他对于他父亲对他的爱的反应总是表现的那样麻木，那样迟钝。从康熙29年开始，他们父子之间就已经有了裂痕。然后到了康熙33年，这一年呢，康熙帝率领着众皇子到奉先殿祭祖。按照通常的惯例，是康熙与太子在殿内跪拜，而其他的皇子则在殿外跪拜。但是当礼部尚书安排拜入的时候，所谓拜入呢，就是跪拜时用的那个蒲团。康熙却对礼部尚书说，将太子用的蒲团放在殿外，也就是让太子到殿外跪拜。因为这样安排有违常规，礼部尚书也非常担心，如果他这样安排的话，将来太子登基以后会把这件事情怪罪在他的头上。所以呢，他就向康熙请旨，让康熙帝以下旨这种明确的方式告诉别人，这件事是皇帝的意思，不是我礼部尚书的意思。
但是康熙皇帝拒绝了，而且说这个礼部尚书是想离间我们父子之间的关系，还将他罢免了。最后太子还是在殿外跪拜。从这件事情就可以看出来，太子在康熙心目中的地位已经是大打折扣。3年以后，康熙帝远征宁夏，在这期间太子监国。等康熙帝回到京城以后，听到有人说太子身边聚集了一些小人，使得太子的行为举止有失体面，所以康熙帝就斥责了太子，并且杀了太子身边的那些下人，这也算是给太子的一个警告。这样的提醒似乎并没有唤醒一人，所以到了康熙42年，康熙帝又给了他的这位太子一个最强的警告。这次就不是他身边的什么下人了，而是他在朝中最倚仗的他的叔爷爷索额图。康熙42年，康熙皇帝将已经退休回家养老的索额图以结党营私的罪名关进了宗人府，而且几天以后就让他在宗人府中活活的饿死。从以后的史料中可以证明，索额图之死是康熙帝一手制造的，并不是他的所谓的一些政治敌对势力所为。康熙帝最怪罪索额图的就是他带坏了太子，因为他的存在让太子变得有恃无恐，而且他还与太子一起策划想谋夺王位。这也就是为什么明珠与索额图的结局大不相同。明珠虽然在康熙27年被罢黜，但后来呢又被启用，虽然说并没有得到太多的重用。明珠死了以后，他的几个儿子也都到朝中为官，如果他们的寿命能够长一点的话，他们或许都会成为康熙晚期的朝中重臣。而索额图则不同，索额图的儿子在他被关进去以后，2个儿子都被康熙杀了，索额图也被饿死了。明珠的罪行说起来不过就是结党和贪腐。结党先不说，贪腐这个在大清朝这样的法治社会里其实根本就不算什么事儿，所以贪腐这个罪名安在哪个官员的头上都算合适，只是看皇帝愿不愿意而已。而索额图则不同，索额图的罪名是谋逆，他不仅是带坏了太子，而且作为太子太傅的他还试图怂恿太子篡夺皇位，这样就触及了康熙的底线，所以索额图也就成了康熙朝最大的罪人，永世不得开脱。索额图倒台以后，太子胤仁的行为稍微的有所收敛，但是他生性凉薄的性格却没有改变，而也就是因为这个性格，最终使他失去了储君之位。时间过了5年，到了康熙47年，这一年按照惯例，康熙与他的皇子们一起去热河避暑出巡。在这路途之中，康熙的小儿子当时只有7、8岁的18阿哥胤燮突然生病了，这个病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腮腺炎。现在来说的话，这个病没有什么大不了的，打点消炎针可能就能痊愈了。但是在清朝的时候，这个病会要命的。18阿哥得病之初，病情呢还不算很严重，所以呢，康熙呢就让他就地休养，留下几个医生看顾他，其他的人随康熙一同继续前行。没想到过了几天，18阿哥的病情突然变得严重起来，这就使得康熙帝非常的担心。他快马加鞭地赶回来，并且马上下旨命在宫中的4阿哥和3阿哥派最得力的御医前来为18阿哥诊治。大家知道，康熙皇帝是一个情感世界非常丰富的帝王，他对他的家人，不管是并没有血缘关系的嫡母博尔济吉特氏，或者是他的祖母孝庄太皇太后，以及他的各位妃嫔们，都一直是关爱有加，更不用说对他自己的子女了。康熙总共有35个儿子，20个女儿。不管这些孩子是嫡出还是庶出，他们的母妃在宫中的地位如何，康熙都尽量让他们能够感受到自己平等的父爱。康熙17年，那时候正值3藩作乱之际，朝务繁忙，
但此时太子胤禛竟染上了天花，康熙为此是忧心忡忡，日夜看护自己的儿子，为此还竟然改变了自己的工作习惯，连续12天没有去御门听政，专心地照顾自己的儿子，直至胤禛成功出痘。后来过了几年，胤禛又病了，康熙这次仍然是寝食不安。在胤禛生病期间，他完全改变了自己的作息习惯，以至于在胤禛病愈以后，内务府主管要专门上书给康熙，让他尽快恢复以往的正常的生活习惯。康熙不光是对太子如此，对其他的皇子也是一样的。有一次，康熙带着大队人马出巡，途中突然得到消息，说自己的4子胤禛，就是后来的雍正皇帝，病重，其实就是得了痢疾，但是在当时来说，病情还是非常的危重的。康熙帝得知以后，马上是星夜兼程，马不停蹄赶回了皇宫，然后自己亲自的照顾胤禛，直到胤禛彻底痊愈，才又重新赶回大营继续出巡。康熙是一个皇帝，手下有无数个愿意为他效力的人，很多事情其实他只要动一动嘴就可以了，但他仍然愿意自己亲自去侍候自己生病的孩子。从这点上来说，康熙无疑是一个好父亲。他像天底下的很多父亲一样，就像一把随时准备张开的伞，为自己的儿女遮风挡雨。这次对18阿哥也是一样，在康熙以及几位御医的细心照料之下，18阿哥的病情得到了很大的好转。康熙帝惊喜异常，在给胤禛的奏折上朱批道：已将18阿哥移往朕所居庭院，朕仁爱敖育，抱在怀中，精心照料。虽然阿哥已病入膏肓，万般无奈之下，朕乃不分昼夜，想方设法竭力救治。所以现今阿哥已有好转，想是断无大妨了。尔等可放宽心，朕以年迈之人，也仿佛获得新生一般。作为万圣之君的一代帝王，康熙对自己的一个质子竟然说出如获新生一般的话，爱子之情溢于言表。从热河回来以后，康熙就先回到了宫中。18阿哥因为久病初愈，身体还比较虚弱，康熙帝就让他在后面慢慢的走，不着急。没想到几天以后，胤燮的病情突然恶化，可能是3腺炎最后转化成了脑膜炎。病情危急，太医们就禀告当时主事的胤禛，问他要不要马上禀告康熙皇帝，让他也能赶回来见自己的爱子最后一面。但胤禛却说，胤燮病无忌，区区至此有何关系？他并没有将此事上报康熙，直至自己的弟弟病故，康熙帝也没有见到他的爱子最后一面。后来康熙帝知道了事情的经过以后，对胤禛是大加申斥，说他不孝不弟。刚才我们说了，康熙是一个情感世界非常丰富的人，一般这样的人，他愿意对自己身边的人，特别是自己的家人，付出自己最深切的感情。同时呢，自己的家人对自己这份付出感情的反馈，对于他来说也是非常的敏感。他们都希望自己的感情付出能够得到适当的回馈，如果得不到的话，他们就会觉得很失落，也会很伤心。家人对于他们来说是心中最柔软的那一部分，而正是因为柔软，所以才更容易受到伤害，而这样的伤害很快就来了。胤禛被斥责以后，并没有好好的去检讨一下自己的所为，反而是异常的愤怒。可能是这种愤怒使他失去了理智，他竟然在康熙的皇帐之外偷窥他的父亲，而且是列帐偷窥。皇帝的大帐肯定不会是有裂缝四处漏风的，所以胤禛一定是用利器割开了帐布以后向内偷窥。那么也就是说，他身怀利刃，而且他还不是一个人，和他一起偷窥的还有索额图的儿子。那时候索额图已死，但是他的儿子并没有被处死，
仍然还是无罪之身。此种情形让康熙不由不想，他的这个儿子身怀利刃，又和自己仇人的儿子在一起向内窥视，他们到底想要干什么？所以康熙后来说，我不知道今天是会被震死，还是明天会被赐死，每日每夜都难以安宁，担心自己的儿子会杀了自己。逼着一个父亲来这样想自己的儿子，即使是康熙当时身体无恙，但我相信他的心也已经全碎了。万般无奈之下，康熙做出了决定，废掉了胤禛的太子之位。在做这个决定的时候，史书记载上且余且泣，至于腹地，是说他一边哭一边喘口语，因伤心过度，最后晕倒在了地上。这是康熙帝第一次废太子胤禛。这件事情是发生在康熙47年，在宣布废太子胤禛的时候，康熙除了大骂他不仁不义不孝，断不可将大清的江山交于他手以外，还特别提到说我已经忍了你20年了。那也就是说，康熙对胤禛不满是在康熙27年，而这一年正好是明珠倒台的日子。明珠支持的皇子无疑是大阿哥胤芝。那也就是说，康熙虽然那时候已经对太子不满，但是他仍然罢黜了当时想与太子一争高下的大阿哥胤芝朝廷中的靠山明珠，从侧面帮助了太子胤禛，让他的地位更加的稳固。而2年以后发生的太子逝疾而面无忧色的事件，才让康熙觉得有点心灰意冷，觉得自己所做的所有努力并没有感动自己的儿子。康熙是在那年的9月份废掉太子的，没想到到了第2年的1月份，康熙又重新立胤禛为太子，这又是为什么呢？其实这其中有2个原因。第一是太子被废以后，康熙目睹诸位的皇子就开始了夺嫡的争斗，康熙不希望看到他们手足相残，更不希望他们引起朝中的动荡，所以思前想后，还是应该复立胤禛为太子，以平息这已经开始的风暴。这是其一。其二就与大阿哥胤芝有关了。胤芝是康熙的长子，他一直觉得自己更应该成为储君。虽然说他只是庶长子，胤禛才是嫡长子，嫡庶之别犹如天地之别，这对于汉人来说是比较容易接受的，而对于满清人来说则不是这样。满清从来没有太子，努尔哈赤执政期间也没有太子，皇太极是诸位王公大臣贝勒们推选的，在以后的福临也一样是推选的，他们没有一个是明诏的太子。所以对于满人来说，推选皇帝是他们的祖制，而嫡长子进行制则不过是汉人的传统而已。胤芝擅长军事，他背后也有很多满清贵族的支持，他相信如果是推选的话，那么他更有可能获得储君之位，所以他对胤禛这个位置一直是虎视眈眈，希望有一天能够取而代之。胤芝这个人呢，虽然是孔武有力，他的武力值在诸皇子中是最高的。不过呢，此人经常是大脑发炎，属于那种给他点阳光就灿烂，给他点木炭他就敢造炸弹，你给他一个支点，他能马上把邻居家的车顶到沟里的那类人。在胤禛被废的过程中，他发挥了推波助澜的作用，而且这一切都让康熙帝看在了眼里。在胤禛被废以后，大家都认为他作为大阿哥能够继任太子的呼声最高，但没想到康熙非常严厉的声明，你断无可能，就你这脑子也就做一个大阿哥了。胤芝非常沮丧，他心情一不好，大脑就发炎，他竟然跑去对康熙帝说胤禛既然已经被废了，留着无益，不如就将他杀了吧，但杀子之事断不用您父亲亲自出手。言外之意就是这件事情我可以代劳，我替您杀了胤禛，而且还说诸皇子中8个胤嗣是最贤的，他应该做新的储君。
胤之觉得自己这样做很高明，既能够为皇帝老爸分忧，又能在老八那里卖个好，将来老八登基了，对自己也一定是差不了。但没想到他说完以后，康熙帝是先是震惊，继而是勃然大怒。康熙无法相信，说这番话的竟然是自己的亲儿子。他长叹一声，对他说：“胤仁是你的亲兄弟呀，你怎么忍心如此加害于他？”康熙一怒之下，革其王爵，将他圈禁了起来。在搜胤质家的时候，发现了很多的镇眼之物，镇眼的对象就是前太子胤禛。康熙一直觉得前太子胤禛行为失当狂逸，或许另有原因。这次从胤质家里搜出了镇眼之物，他更加相信这一切都是胤之所为，是他用镇眼之物迷惑了胤禛的心灵。我们现在都知道，这些亚圣之事都是一些迷信，但清朝的人却是很相信，康熙也非常相信，所以他决定再给胤禛一次机会。于是他不顾众臣的反对，最后竟然以太皇太后孝庄给他托梦这个原因，重新立胤禛为太子。这就是胤禛第二次被立为太子。康熙希望他的这个嫡长子能够改过自新，重新做人，但他想错了。重新被立为太子的胤禛并没有追悔自己以往的过失，而是更加的变本加厉。而3年以后，胤禛又一次被废，这次可是彻底的被废了，永无翻身之势。这次是因为会饮事件。在康熙51年的时候，有一位辈分很高的王公大臣病逝，当时康熙就下旨说，在丧事期间不得举行酒宴聚会。但胤禛就在这几天之内频繁地与朝中的大臣喝酒聚会。此事呢被康熙得知以后，康熙就命人去调查。本来呢也就是想稍稍的惩戒一下也就完了，毕竟这也不是什么了不得的大事。没想到调查以后，康熙发现与胤禛一起会饮的人都不简单，其中有步兵统领兼九门提督托和其、兵部尚书，还有刑部尚书，甚至还包括康熙身边最得宠的太监梁九公，就是剧中康熙身边的那位太监，要么就是有着军队调动之权，或者是执法权，要么就是康熙帝身边的进士，深知康熙的一举一动。这些人聚在一起，他们想要干什么？康熙帝不由得不往最坏的一方面去想。最终，康熙是痛下决心，彻底废除胤禛的太子之位，托和其被处死，而且挫骨扬灰。兵部尚书被活活钉死在了墙上。而对于自己身边的进士梁九公，康熙也算是念其旧情，将他永远的圈禁。后来在雍正继位以后，梁九公自知复出无望，所以自缢于宫中。这就是太子第二次被废，是发生在康熙的51年。那么现在我们来想一下，胤禛为什么被废？康熙帝到底想要一个什么样的继承人？是因为他办事不力吗？是他的差事没有干好，他的能力不行吗？剧中提到的康熙27年的於田一案，其实对他的太子之位并没有构成任何的影响。康熙并不看重他做事做得怎么样，至少这不是最重要的。我们反复说过，康熙是一个情感世界异常丰富的人，所以他自然希望自己的儿子也能够累我。他最看不惯胤禛的是他的生性凉薄，不讲亲情。胤禛第一次被废的导火索，就是因为他对18阿哥的冷漠，让康熙彻底的寒了心。大阿哥胤之的过早出局，也是因为他不讲亲情，甚至想亲手杀了自己的弟弟，这让一向重视亲情的康熙皇帝无法接受。所以在康熙的心中，他也就早早的出局了。他不光自己出局了，他对康熙皇帝说的那番话，还彻底的把八阿哥隐私牵涉了进去，让康熙皇帝觉得大阿哥与八阿哥已经结为一党，甚至大阿哥建议杀死胤禛，背后也有八阿哥的主意。
所以尹志出局以后，同时拉着八阿哥尹嗣也算是出了局。后来在太子第一次被废的时候，八阿哥尹嗣也被革除了王爵。而第2年太子复立的时候，其他的皇子都得到了封爵，除了八阿哥。所以我们在影视剧中经常看到的八阿哥的八爷党与四阿哥的四爷党为了储君之位争斗得非常激烈，但在历史上也许程度远远没有影视剧中描写的那样深。至少在康熙皇帝的心中，尹嗣早就出局了。八阿哥尹嗣也知道自己没有机会争夺储君之位，所以后来他才大力的推荐14阿哥，也就是雍正的亲弟弟。有人说康熙任命14阿哥为抚远大将军王，将军权交与他手，说明是想将储君之位也传给他。不过大家想一想，如果康熙真的想让14阿哥继承储君之位的话，那么怎么可能让未来的储君带兵在外征战，亲冒矢石，冒着被战死的风险呢？相比较康熙晚期经常让4阿哥尹真去代替他祭祀祖庙，那么谁更像是未来的储君呢？那么4阿哥尹真后来的雍正皇帝是怎么得到康熙的信任和喜爱呢？因为诸皇子中只有他真正掌握了夺嫡的密码，那就是承孝2字。事君以承，事父以孝。他知道他的父亲康熙帝是一个非常在乎亲情的人，所以他也非常的在乎亲情。他从不去伤害他自己的兄弟，平日里是戒急用忍，能多低调就多低调。康熙曾经让他与大阿哥一起负责看管废太子胤禛。当时胤禛想托他们给康熙帝带一个口信，说父皇指认我的所有罪行我都认，但唯独说我要谋害父皇，我是断无此意，请将这番话带给父皇。当时大阿哥是断然拒绝，而4阿哥尹真却将这番话告诉了康熙帝。康熙帝听到以后是大受感动，面前的他的这个4子是曾经与太子胤禛有仇啊。胤禛做太子的时候曾经将他踢下了台阶，当时就踢晕在了地上。但此时在胤禛失势以后，胤禛仍然能够顾念兄弟之间的情分，为他传话，足见胤禛是一个顾念亲情的人。康熙帝后来生病的时候，胤禛是在床前认真的伺候，其态度远比当年的2阿哥胤仁要强得多。当年宫中有一个顺治时期的妃子去世，由于宫女的懈怠，在丧事期间出现了一些不公的行为。这件事情引起了一向重视亲情的康熙帝的愤怒，他让4阿哥尹真查办此事。虽然说这个妃子不过是顺治时期的一个并不重要的妃子，但尹真知道自己的父亲仍然将其视为家人，所以他在查办此事的时候毫不手软，惩治了宫中的主管太监和工部的官员。这件事情让康熙觉得非常满意，觉得胤禛是一个更像自己的儿子，所以很有可能在康熙的心中，储君的天平已经早就倾向于胤禛。当然了，倾向于胤禛并不意味着他最终将皇位会传给他，这其中还有很多的不解之谜，咱们以后找时间再慢慢聊。康熙61年，康熙帝驾崩。据《历朝实录》记载，在他临终之际，并没有忘记那个已经被圈禁在咸安宫中达10年之久的他的2儿子胤禛。他嘱咐他的大臣马齐，让他善待胤禛，并且要封胤禛的长子弘皙为亲王。雍正皇帝登基以后，也一直善待他的2哥。然后就有了视频开始的时候提到的那封信。雍正2年，胤禛去世，雍正皇帝给他以亲王之礼下葬，并且很快就封胤禛的长子弘皙为亲王。这在所有的弘字辈的子弟中，弘皙是最早升为亲王的。有人说，康熙帝之所以选择雍正作为自己的继承人，很大程度上是看中了他的狠，认为以他的狠可以惩治在康熙晚期帝国不堪的吏治。
但或许康熙看重的恰恰是他的柔，是他对家人、对亲人的那份顾念、那份关爱，就像康熙帝自己一直以来的样子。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收看，欢迎大家点赞订阅。这里是风下杂谈，Frank 家为您带来有温度的历史，咱们下期节目再见。